讲美食即马真是行嘛，好台北市敢若因为外送的事故，一个月平均落来拢有超过几百人受伤，啊，要安怎好只外送员、只外务员伫道路的时、伫骑车的时更安全？其实有一个专属因只的训练课程，因为伫调查下，若是讲真正有上过这个驾训班，这奥特曼违规率会使减到5%以下，到底是上什么课？做回来看卖。动车这个动作看起来合理，教练话停，理由是四根手指头去控制刹车，力道的施加哈，就是往里面拉，好，这边比重稍微强一点点，这边的比重稍微弱一点。要把车动起来，两手拢爱动作，那是用一手就变难呢。驾驶训练场顶关，骑机车的人后座拢一个箱啊，因都是外送员。做出外以后，眼睛确认。前方没有，你在加速，转头早一点，看下一个转弯点。一个接一个排队坐一个，教练阁用放上头，都惊学员无听到。这款的训练不是干那教你要安怎动车尔，还可以跟你讲要安怎转弯、换车道。会讲到一些我们比较骑乘的时候会没有注意到的细节。教练是安怎爱遐尼严格？原因就是因为台北市对去年十月到今年的五月，机车外送员发生1290件交通事故，就是希望讲上这种专门的课，会当减少事故的发生。